上。好，待会呢，如果没有参加的朋友也不要灰心哦，因为我们待会在2点钟还有活动表演。好嘞，一样，你要反着握吗？好，那我再讲一次哈，不要用地板，不能用膝盖，用手的力气，对，或者用腿没关系，但是不要用膝盖哦，因为呢，这很容易受伤。上一场就有人受伤流血了，所以呢，以自己的安全为主，然后不要碰地。好，计时30秒，李玉，你准备好了哦 ？OK， 好，来，准备计时30秒，开始。好，很用力哦。刚刚呢，上一位选手是反凹，他想要把它凹过来。好嘞，30度，还有15秒。看起来很简单，对不对？上来挑战就知道。来，最后的10秒钟哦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做事有始有终。好，谢谢，我们精美礼物送给你，谢谢。那待会呢，如果没有上来玩的朋友，不要灰心，我们这个钢板呢会放在我们舞台的右边，让大家来练习。还有我们下一场的比赛呢，一样有这样精彩的比赛给大家。那一样开放5个名额，所以呢，记得下一场活动时间是在2点钟。所以呢，大家想要来挑战的朋友，赶快呢，在我们2点钟的时候再回到我们 Hyundai 的摊位。另外呢，我们 Hyundai 今天呢也在展区有展示不同的车款，希望大家有喜欢的朋友可以到我们的展区来欣赏我们的车款。另外，如果有喜欢的朋友，也可以到我们